Hello，不管那边是早上、晚上还是任何的时间地点，欢迎来到天使的火花之地，我是彩彩。许多人来找我做个案咨询呢，其实我的专长呢是擅长在今生目的的探索，还有生命蓝图，所以在我前面几个整理的分享的个案故事里面，其实蛮多人真的确实有一些职涯的方向的选择啊，或者是可能现阶段对他来说是一个转职的机会的时候呢，都会来找我做咨询。不过也有少部分的个案呢，他是因为想要跟自己的守护神又或者是守护天使对话，所以才会来寻求我的协助，来找我做咨询。那今天想要分享的这一则故事呢，它就是个案呢来找我，想要跟他的守护天使对话。那同时呢，他也想要了解一下说，在他这辈子当人以外呢，他有没有当过其他的物种，就等于说他其实是好奇他就是除了这辈子是人类以外，有没有经历过别的物种的情况这样子。那我在协助个案呢去与他的守护天使对话的过程呢，个案呢就有提到说，他的守护天使呢以一种身穿白袍的方式，然后有很大的翅膀以及卡其色的长发站在他的面前。那个案就好奇的问他的守护天使说，你叫什么名字呢？那这时候他的守护天使就回应他说，他叫做拉吉尔。那这个时候呢，个案就开始有一些情绪的浮动，然后就开始落泪了这样子。其实我可以蛮理解，就是有时候确实跟自己的守护天使或者是指导灵或者是守护神嘛，当你有一些连结的时候，其实真的会有一种莫名的感动，或者是有一种熟悉的归属感。这个东西有时候是很难以言喻，可是它确实会以一种就是很动容的泪水的方式会有情绪的波动，其实这是很正常的。好，然后呢，所以原来他的守护天使是拉吉尔，然后这时候个案就发现说，他是男生的形象，有胡子，而且是络腮胡的那种样子哦。那我就引领个案去跟他的守护天使对话啊。那他的守护天使有什么想要对现阶段的他让他明白对他说的吗？那拉吉尔就跟个案说，叫他要快乐，然后不要憋着。那为什么他会这么说的原因，是因为就是个案表达说，就是拉吉尔跟他讲，叫他不要勉强自己做他不想要做的事情。那当然就是有时候获得守护天使或者是守护神的鼓励，真的是眼泪会不停的流，因为会有一种被安抚又或者是被同理，很深层同理的感觉。因为通常你的守护天使或者守护神其实都会看顾着你，他是很明白你现在在承受什么样的情绪状态，或你遇到什么样的难关的。那因为个案他其实想要明白嘛，就是为什么是拉吉尔是他的守护天使，所以我就协助个案去了解他跟他的守护天使是因为什么样的原因结下缘分，然后在生命当中具有什么样的关联性。所以我就邀请呢个案呢跟大天使拉吉尔呢一起回到他们当初有深刻缘分的那个初始点当中。那这时候个案就描述啊，他就说大天使拉吉尔呢带着他来到彩虹之中，然后呢顺着这个彩虹呢到了一个森林。在这座森林里面呢都是树，而且是很大棵的树哦。那在除了树以外呢，地上其实有很多短短的草啊跟一些花朵这样子。那这时候呢个案就发现原来它也是这一片森林里面的一棵树。那身为一棵树的它呢，它是一个具有就是绿绿的树干。他说这个树干呢都是绿色的，并不是
就是咖啡色的这种颜色，反正就是都是绿绿的。可是他说这个绿绿的并不是青苔哦，而是它的树干本来就是长绿色的。然后呢，它的叶子是非常的茂密，然后小片的叶子。那它的叶子呢是这种黄色渐层跟绿色的。就是黄色跟绿色渐层的颜色。那我就邀请个案去感受一下身为一棵树的时候的它所在的环境是不是有什么温度的变化，或者是有没有四季的变化等等的。那这时候个案就有反映说，它所在的这个空间里面呢，都是很温暖的温度，是很舒服很温暖的那种温度，然后不太会有就是很冷或很热的感觉，就是非常的舒适宜人的。可是偶尔呢会有凉凉的，就是非常清凉的风吹过。我就询问说，所以你在你当一棵树的时候，你生长的这个环境呢是在地球上面吗？那他就提到说，他的这片森林的位置呢，其实并不是在地球，是在另外一颗星球上。那我就协助他去整理啊，所以在这颗星球是一个什么样的星球呢？它距离是在太阳系里面吗？那个案就提说，不是他说在一个比太阳系还要再高的地方，是在一个5维度的地方。那我就协助个案去了解说，所以在这个5维度的地方，可是为什么拉吉尔会是你的守护天使呢？那这时候个案呢，他就发现说，原来大天使拉吉尔都会坐在他的树枝上面。然后他反映说，大天使拉吉尔呢非常的喜欢他这棵树。我就协助个案呢去整理，所以他在这个星球上面呢是如何开启他身为一棵树的这个生命历程，然后请他回到他是这棵树的种子的起始点当中。然后个案就说他阅读到的，他看见的是有一个咖啡色小小的种子，然后从云上面呢就高高的这样子掉下来了，然后就到土里面，然后就长出来。那在种子呢掉到土里的时候呢，会下一次的雨，然后下一次这个雨呢，然后这个树苗就会长出来了。那他就发现说，原来在这个星球当中呢，是只有白天，是没有所谓晚上的，是只有白天的状况哦。然后他就讲到说，就是每一颗种子在落下的时候呢，在那个种子的上方呢就会下雨。我就觉得这画面非常的可爱啊，我就问他说，所以这个雨是就是整个地区都会下的雨吗？还是说就是只有那片云会来到那颗种子的上空，只为那颗种子下雨呢？他就说，是只为那颗种子下雨的情况，其实并不是整个地区都会下全面性的雨哦，是只有那颗种子种下去的上方才会有专属的云出现，然后会下雨这样子。所以代表说，是不是有什么样的机制才会有专属的雨嘛？所以我就协助个案去了解说，所以究竟是谁在控制这个雨呢？那个案他就说，他去看一下哦，然后他就发现说，是丢种子的会控制这个雨。那所以是谁丢这个种子？答案是拉吉尔。所以他就发现了说，原来是拉吉尔都会丢这些种子，然后他就看见了说，原来拉吉尔丢完种子之后呢，他的手就会张开来，然后那个地方呢就会下雨，下完雨之后呢就会长出树了。接着我就协助个案去了解啊，去问拉吉尔说，为什么拉吉尔要种这些树呢？那个案就回应说，拉吉尔没有回应太多，他仅只是就微笑而已，就是笑笑的这样子，然后就没有说些什么这样子。然后这时候个案就发现说，他在那一片森林之中啊，他是可以看到地球的，所以他就一直观察地球，一直看见地球，就是他在他的那个星球的
维度当中，他是可以看见地球的。那他在看见地球的时候，他心里就一直想着说，哇，他好想要来那边玩这样子。那这时候个案他就笑得很开心，因为他就发现说，他其实在当一棵树的时候，他其实心里是非常的对地球有很大的好奇心。那因为呢，他有跟拉吉尔反映这件事情，他就发现说，所以他是怎么来到地球的，就是因为他有跟拉吉尔就是嚷嚷着反映说他很想要去地球玩，所以呢，拉吉尔就把它变成像是一个烟这个样子，然后往地球一挥，咻的一个，然后就来到地球了。可是他来到地球的时候呢，他就发现说他被抛到了北极，就是先咻的一声就先到了北极，可是他就站在北极的地方，以一个就是灵魂意识的形式，就是站在北极上。然后他并没有投胎，并不是直接以人的或任何物质的形式。那他除了在就是北极，他就看见他自己站在冰原上面嘛，然后他还有去希腊不同的地方这样子。那因为他来到地球的这个曲曲折折的过程呢，其实并不是他想要探索的重点嘛，因为在个案，我协助个案去进入回溯状态之前，其实我会先了解他想要知晓的重点主轴是什么，所以我那时候跟个案就讨论了一下，就是说这个部分是你想要持续阅读的吗？还是这个部分就先到这边告一个段落？因为他其实是想要明白说，就是他跟他的守护天使之间的关系，以及就是他有提到他的今生目的啦，就是他为什么要来地球，就是是否有任何的原因或者是使命吗？那因为他想要知道自己的守护天使，也想要知道当人之前有没有当过其他物种嘛，所以这两个部分都有达成，所以我就如果有多的时间，我就会协助个案去聚焦在他其他想要了解生命的资讯的整合部分。所以呢，就他被咻的一声来到了地球，从北极开始的那一些部分呢，我就先让他告一个段落，然后呢，带着个案呢重新去整理一次说，那他为什么这辈子要来当人？他当人的时候呢，是有一些初衷或者是目标的吗？或目的性的吗？那这时候呢，个案就说他又再度的回到了就是拉吉尔的那一片森林之中。那这时候呢，他在投胎之前呢，他发现说，就是原来他在拉吉尔的森林，他其实是可以看见地球的情况嘛。那拉吉尔就让他看见一个画面，就是他说当人可以玩的东西会比较多一点点。接着呢，拉吉尔呢就显现出一对夫妻正在吵架的画面给他看。那他看见这对夫妻在吵架，他就觉得心里很难过，因为那一对夫妻其实就是他的爸爸妈妈。然后他就觉得，就是为什么他们要吵架，然后他心里很难过，他不希望看到他们吵架，他希望他们是非常开心的。所以呢，他就明白了说，原来他是因为爱，所以他才会来当人。然后他发现说，其实他是很希望，就是当人们在吵架的时候，他希望可以用沟通的方法，而不是就是用很多负面的情绪，然后去彼此嚷嚷这样子。然后他就发现说，所以他就是投胎选择了他的家庭，他的父母，那他可以为他的家人，他的家庭带来开心的笑声。所以呢，我就协助他去整合说，所以他今生来当人的最主要原因究竟是什么？然后个案就发现了说，就是他可以让别人很开心的笑，就是除了他的家人的范围以外呢，他其实也可以将他的这个可以带给很多人欢笑声的力量呢，就是扩及到就是他人他身边的其他所爱之人上面，就是不仅仅是为他的家庭带来欢笑声，还可以为他身边的其他人也是这个样子。
所以呢，他就发现他今生最主要初衷和原因是为了要来散播爱跟欢乐的气氛。好，然后呢，我就带着个案呢重新去走一回，就是他是如何从拉吉尔的森林，然后投身到他妈妈的子宫里面去。那个案呢，他就反映说，他就发现说，他的森林，他所在的那个森林是可以往地球看的。然后呢，他就看到了一对夫妻在吵架。那这对夫妻吵架的时候呢，周围都是黑色、红色的颜色。那他心里呢就想着说，他希望他们能够开心一点，所以他就往妈妈的肚子里面钻进去，然后就降生到他妈妈的子宫里面，来地球投胎当人了。我觉得很有趣的一点啊，是因为这个个案其实他在阅读的时候，其实有涉及到说，他为什么会选择他的父母当他的爸爸妈妈原因。那我自己其实也有曾经去厘清过，就是我为什么会选择我的父母当我的爸爸妈妈。那当然有一些人跟他的父母其实是有累世关系的，在我协助个案去整理生命历程的过程中，就是有时候其实很自然而然的就会整理出他跟他父母之间的关联性是什么。那我自己在去了解，就是我为什么会选择我的爸爸妈妈，我为什么会当我爸爸妈妈小孩的时候，那我就发现说，我也是在云上面就是观察，我就看着看着，我就好像在挑选一样，你知道吗？然后呢，我就看见了有一个女孩的笑容，就是她跟左邻右舍的邻居们在闲话家常的时候，然后我就看到这个女孩，她笑得很开心，她的笑容很灿烂，很漂亮，我就觉得说，哇，这个女孩的笑容真美，这样。我被一个女孩的笑容所迷住了然后呢，我就发现说，她的老公看起来其实是蛮木讷的，就是虽然话不多，然后比较容易紧张的样子，可是感觉他蛮谨慎的哦。然后我那时候在那个云朵上面观察的时候，我就想说，那我就是来当这对夫妻的小孩子，我应该可以安全健康的长大吧。然后我就选择了他们当我的爸爸妈妈。所以我后来整理了我自己的生命历程，回溯完之后，我才发现说，原来我是因为这个原因选择我的爸爸妈妈。因为其实我跟我的父母没有到很亲的状态，就是像我姐姐她就是跟我的父母非常，她就是很在乎我的父母。那我当然也有协助我姐姐去整合她的生命历程的当中，她就有发现说，她跟爸妈其实是有一些类似的关系的，所以他会内在有一个使命，觉得他应该要把爸妈照顾好。可是像我就是好像他们生完我之后，我就是一只就是脱缰的野马一样这是我爸的描述，当然我自己后来也渐渐越来越这么觉得，我就是一个非常爱远走高飞的一匹脱缰的野马。就我很喜欢就是去看这个世界有多大，对啊，因为这本来就是我在天上的时候在做的事情，那我就会来到这个物质的世界，我当然就会很想要去实际的走访，就是我在天上所看到的这些我看得到但摸不到、碰不到、体验不到的一切，我就会想要实际的去感受。所以我真的确实是从我求学的过程当中，我除了国小国中在家里附近读书以外，其实我的高中大学甚至大学毕业之后，其实我都没有在家乡，我都是在外县市求学，甚至大学毕业之后还出国啊，然后在不同的国家，就是我会很想要知道这个世界有多大，然后去看这个世界。就是我觉得有时候这跟灵魂的本质还有天性其实是有一些关联性的。然后当然在30岁之后啦，就是可能对于生命有一些不同的体悟见解之后，就会可能转而比较往内，然后也会发现说父母对于自己的爱啊跟关心，就会去
回应他们对我的爱吧，对吧？但是我觉得我自己在回头回顾这一切的时候，这确实是一个很大的改变。然后我也才明白，我在整合我自己的生命历程的时候，我也才明白说，为什么我跟我的父母，就是虽然他是我的爸爸妈妈，我却没有像我的以前的一些朋友描述的说什么讲到亲人啊就很容易落泪，就是像我身边有一些朋友，他们就会提及到说就是亲人是他们的软肋，可是我就很明白的发现说，就是从我到小到现在，我就明白发现说，我觉得我对我的父母其实好像不是那么的贴近，就是不是像别人讲好像说到家人啊就会哭或什么的，就那并不是我最软弱脆弱的地方，就是我常常把我的父母抛在脑后这样讲会不会很不孝？可是我没有不孝哦，我觉得我是就是好，我确实有一段时间就是真的是觉得我父母很爱管我很烦，但是就是我觉得我现在其实是有回头再多看看多关心我的父母，花了很多时间陪伴他们，但是我不得不说，就是在这之前的时候，我确实真的就是把我的注意力跟眼光都放眼在这个世界这个全球之中，就是我的放眼并不是只有台湾的这种探索，是就是世界各地的那种。然后我也是回顾了之后，我就觉得有很深刻的感觉，原来是这样。那当然我自己整理完知道为什么我选择我的父母当我的爸爸妈妈的时候，那我回溯完之后，其实我自己会觉得有一种我降生了之后我觉得我被骗的感觉因为我当初不是迷恋上了我的妈妈，我才会来当她的小孩嘛，因为我觉得这女孩的笑容很美嘛。但是我妈，我在我成长从小到大的过程当中，我觉得我妈其实笑的几率其实没有很高，应该是说她就是一个很常见的这种就是婆婆妈妈三姑六婆的个性啦，就是她会有她就是很大声，然后笑得很开心的开怀的那个时候，可是因为我的父母他们其实有历经一些婚姻的困难，所以他们其实在我小学到大学之间其实是历经很长的吵架分分合合情况，所以我就会觉得说，在我印象当中，我觉得我没有很常看到就是我选择他的时候的那个笑容啊反正我就那时候整合完我的生命历程的时候就发现我觉得有一点降生之后觉得被骗了的感觉对啊，那我觉得这点还蛮有趣，因为我后来就是做一些个案，就是他们在投生之前的时候，就是原本预期可能会获得的体验，在他们来到地球之后，有时候可能经历的事情就是跟他们所想象不一样的时候，确实也会有一种好像被拐了的感觉我就觉得很好笑，就会有落差感。好，那我还是要回到那个今天分享的这个个案的主轴上面，就是不好意思前面不小心后来分享了一些部分我自己的个人经验。好，因为我也不知道该怎么去分享这个部分，我觉得透过今天这一集就是顺着讲到，我觉得也蛮好，因为确实回溯呢是可以回顾一个人他在生命历程的某一些时间点。那当然除了了解自己是如何降生来到这个地球以外的今生目的呢，其实是真的可以去明白说你为什么会选择你的父母，你为什么要当他们的小孩，是什么样的原因。那其实在做完这个个案服务之后呢，我有跟这位个案确认一下说他在来找我咨询之前啊，他是否有先做过一些譬如说大天使的资讯之类相关的了解嘛，或者什么，因为我必须要去确认对方他是不是已经先有一些相关的资料库，还是说他阅读到的其实就跟这个天使属性其实等于说它是一张白纸的状态，可是他阅读到确实跟这个天使的属性其实是一致的状况。那个案呢，他就有跟我反映说，其实他并没有深刻的了解太多天使的资讯，对啊。然后我就跟他说，那你知道就是拉吉尔他的代表是什么吗？他就说不知道我就说拉吉尔的代表就是彩虹啊，所以他才会带你穿越那个彩虹的
尽头，然后去到那一片森林之中。因为其实个案他在咨询的时候，我大概会知道就是发生了什么事，然后我就跟他说，你有发现就是这是一片拉吉尔的森林吗？所以其实这是拉吉尔的后花园。我阅读到的是这个样子，就是那个地方其实是拉吉尔他的一个有点像后花园的一个空间，就是他很悉心的照护那个空间里面的所有的花草植物，就像是你可能会有一片你自己的土地，然后你会在里面就是种花草植物啊干嘛的一个这样的概念。可是对于拉吉尔大天使来说，就是他的种植并不是普通像人的那种小小的花花草草，它是直接就是照护一片森林，它是直接种很多的大树，种一片大森林，这样我就觉得很好玩。我看到的啦，我阅读到的画面是这个样子。然后我就说所以你是拉吉尔的后花园里面的一棵树我觉得是很可爱的一个生命历程的故事啊，就跟大家分享一下。然后我觉得很神奇的是，因为这在我许多的个案的协助当中，我发现这不是第一位跟拉吉尔非常有紧密关联的。这让我想起我在很久之前曾经协助过一个个案做天使灵气的时候，那个个案他也有提到说，就是他感觉疗愈的能量的光泽是以一种彩虹色光波的方式。然后我就跟他说来疗愈的就是拉吉尔啊，拉吉尔就是彩虹色的光啊。他就说哇，他说他听到那一刻就是整个起鸡皮疙瘩，就是鸡皮疙瘩代表是有能量在走。然后我就觉得很有趣。好啦，那今天的分享呢就到这边告一个段落咯。那如果你对于生命的任何历程呢，想要有一个自我整合，用不同的角度呢来认识自己呢，了解自己的种种的生命历程，不管是你的今生的个人信念，或者是你累世的历程，或你跟你的重要他人或者是亲人或亲友之间的关系有没有累世的关联性等等的话呢，其实都不妨给自己一个机会呢，可以来找我做生命轨迹探索与整合的咨询服务。那如果你有兴趣的话呢，请私讯天使的火花之地的粉专，不管是 IG 或者是 Facebook 都可以哟。那今天的分享就到这边，拜拜。